瑞士良好棉花上海代表处在2012年正式设立，我担任首席代表8年多的时间内，其实呢一直都是带领团队兢兢业业，严格的来执行良好棉花标准。吴燕说，对于新疆棉花是否符合良好棉花的生产标准，上海代表处在审核过程中一直遵循的是瑞士良好棉花发展协会的三重认证机制。首先呢，是生产者单位进行一个自我评估，然后呢，由我们的上海的团队，他们进行第二方的可信度审核。那么最后呢，是由第三方的审核机构呢，出具一个单独的验证报告。为了回应境外有关强迫劳动的舆论，我们上海代表处呢，对新疆的项目呢，进行了严格的复查，向总部提交了2份我们的调查报告。另外呢，我们还汇总了由这个瑞士通标公司等第三方的检测机构历年以来的检测报告，上交到总部。同时呢，我们还跟这个国际的非政府组织和其他相关另一方呢，一再重申，在中国地区我们没有发现过任何一例有关强迫劳动的案例。吴燕提到的通标标准技术服务有限公司是国际公认的检验认证机构，对新疆棉纺织行业生产经营情况十分了解。但是瑞士良好棉花发展协会总部却无视其上海代表处和通标公司提交的评估报告，声称新疆棉企存在所谓强迫劳动，并且没有任何理由的无限期取消新疆棉企良好棉花认证。那么我们总部做出这样一个暂停认证的这样的一个决定，实际上呢，会导致近50万吨的新疆棉花无法进入国际棉纺织生产供应链。人权组织要求良好棉花协会暂停在新疆地区的良好棉花认证，还要求良好棉花协会做出的任何决定，对外都要宣称与人权组织无关。